知道这是什么吗？屠宰场勾猪的。范公公，要不您先来？不要！慢着，天木头，你又想干什么？云姑娘，我觉得这两位公公他们并没有说谎，他们应该是被冤枉的。冤枉的？说不说谎，用刑就知道。我们锦衣卫办案，你在旁边看着就好，还等什么？云姑娘，这里说话不方便，可不可以出去，借不说话？哎呀，师傅，天木童，我问你，既然你跟太后要求了，我们协助你办案，现在我们来审问太监，你又来多事，你到底想干嘛？审讯没错，但方法错了。三目之下，何求不得？你什么意思？说人话！可能是说用刑就会得到答案，可能是刑具是用木头造的，三目是刑具的统称。那我没错。错了，你大错特错了。用错误的方法是得不到正确的答案的。如果受刑人承受不了痛苦，胡说一气，那办案岂不是耽误了？师傅说的对。你行，你来。我自有办法让他们两个人开口，但唯有一个要求，就是云姑娘不要插手。不要插手！我倒是要看看你到底有多少本事。程大人。是。照我说的去做，这里就先交给我。好。站住！云大人。你怎么出来？天目道长，不是，那妖道让我去查昨天晚上出宫的人。去吧。是。嘿嘿。去拿两个凳子来。去。陈大人，皇后找你过来说话。你们先去。参见皇后。一副急匆匆的样子，这是干嘛去啊？回皇后，属下正要去守卫处查昨夜出宫之人的名录。哦，是南书房失窃的案子吧？你们查的怎么样了？嫌疑人已经抓到了，云大人和天目道长正在审问。是谁？是南书房的值班太监。值班太监？行了，去吧，公务要紧。谢皇后。对，道长，昨晚真是鬼怪作祟。道长，你可得给我们做主啊！我会给你们做主的。他们那些锦衣卫啊，向来做事不动脑子，就是武断，擅长屈打成招。我刚才要进来的晚一点，你们两个可现在都变成肉泥了。再说了，二位手无缚鸡之力的公公，又不会什么法术，怎么可能搞出弄鬼那样的事情？真是不动脑子想想。哎，干嘛？你说好不打扰我师傅的。行，我看他能玩出什么花样来。道长，你年纪轻轻，真不简单呐！你们放心吧，只要有我在，定保你们周全。有劳道长。有劳道长。哎，小道自幼在山上生活，生活清苦，本想此次下山来觅得许多乐趣，却不想这宫中的生活竟与山上无二。咱这宫里啊，的确无聊，规矩又多。道长要想找乐子，去宫外呀。宫外？
这宫外有什么好玩的地方？多了去了。干嘛呢你？道长又不是外人。只是小道毕竟是粗鄙之人，身上钱财有限呢。不多不多，才几百两银子而已。只要道长能保住我二人周全，以后在宫外的一切开销，我们二人全包了。两位公公这么有钱呐？那想必这宫中俸禄不少啊。都是平时省俭用留下的。对对。道长，昨天晚上是这样的。哎呀，方才两位公公说的这些也够热情的，小道呢也确实动了心了。只是二位公公监守自盗这件事情是瞒不过的。道长，你什么意思？我可不光知道二位监守自盗，我还知道这仕女图眼下身在何处，已经被你们转移到宫外去了，是不是？道长明察，我们真的没有偷盗。道长，道长，你刚才还说给我们做主来着。唉，我这也是心有余而力不足啊。我劝两位公公还是早点坦白吧，别到时让我自己找到仕女图，那可就是证据确凿。两位公公，老实点儿，我还能保证你们不受皮肉之苦。好好想想吧。程大人，这里就交给你了。道长留步，我们招还不成吗？我们说。六王到，六王请。这么急找我来，有什么事？你们都退下吧。是。仕女图是不是在你那儿？那几个人还没给我消息，不过应该得手了。得手？太后现在正让天目童调查此事，正在审问两个值班太监呢。在他们当班的时候丢了东西，不审问他们，审问谁呀？你说的轻松，不会是你的人做事不干净，留下什么把柄？要真是节外生枝，可不好收场。那我得问问。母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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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进来也不通报声。六王叔也在呀。什么事儿啊？哦，我听说西域进贡了一批果子，来找母后讨要些。你要果子，派个下人来领不就得了，还让你专门跑一趟。这样心更诚嘛。我要拿了这些果子，亲手给天目道长送过去。送给天目童？乐平，这天目童你还是少接触为妙。你不喜欢他，还不允许别人跟他做朋友了。乐平，你怎么跟你六王叔说话的？本来就是嘛。你不喜欢天目童，拉拢他不成，还把他关进了天牢。幸亏太后深明大义，把天目道长放出来，才破了案子的。住口！你要果子，我等一下派人给你送过去，但你别想送给那个天目童。母后，要是让我知道你去见了他，1个月不让你出门。母后，哼，你们都欺负我，哼！你这个女儿啊，也该管管了。南书房所丢失的那些小物件，确实是我们盗的。南书房向来是宫中的清税衙门，我和徐公公在这里当差，一直清苦。皇上出征后，这里就没有太多人在意了，再加上宫中案件频发，我们就想能趁机多捞点油水。这都怪我财迷心窍，得手1、2次之后沉迷其中，这收不住手了。对不住皇上，我对不起太后。停！小偷小摸也就算了，仕女图这么重要的东西，你怎么也敢偷？我没想过要偷仕女图，所以是真的闹鬼。只是后来，他现形了。
放回去。对，放回去呗。我有个想法。我知道你的想法，可是这图事关重大，万一查下来怎么办？这图是怎么捡的？不是偷的。捡的？捡的？捡的？走。图我们二人一念之差，铸成大错，还望二位开恩。云大人，开恩呐，开恩呐！开恩？那得看你们的表现。说，图在哪儿？图被我们连夜拿到鬼市上去了。鬼市？那是黑道上有名的小鸡窝，任何来历不明的财宝都在那里洗白。据说是黑道上有名的72寨总镖把子洪三爷所开。我们之前拿的那些财宝都在那里交易。怎么会有这种地方？一定要取缔！黑白两道各有秩序，强行取缔的话，必定会大乱。我们不如让他们为我们所用。那鬼市在哪？这个不知道。每次去都是到东郊一个饭馆找一个伙计，他把我们眼睛蒙上带过去的。那可有什么街头暗号？有。到那儿以后，会有人问你想喝点什么，你说不喝，他说不喝你别来，你说改日再喝，他说约在何日，你说7月初1即可。把他们2个带下去。饶命啊，云大人！饶命啊，云大人！饶命啊，云大人！饶命啊！师傅，你真行，就这么说着说着就把他唬出来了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方才我假意在跟他们拉扯闲篇，其实是在让他们放松警惕。刚才锦衣卫回来告诉我说，2位公公昨天确实假借圣旨出宫去了。我就断定，这仕女图应该是被他们转移到宫外去了。有此一事一诈，他们就招了。师傅好样的，师傅你太棒了，真的，你就比那些某些人强，就知道用刑，啥也不会。师傅你太棒了，我太崇拜你了。他只是碰巧走运了。云相如，你明显羡慕嫉妒恨，你知不知道？眼下看来，我们得到鬼市走一趟了。明天就出发。不行，你得乔装打扮一下。那我回去换套便装。换个女装吧。女装？我们云大人可从来没穿过女装啊。没穿过更好啊，正好让我们看一看。我看你这是故意戏弄我。云姑娘，你这就有所不知了。这鬼市上全都是江湖人士，这江湖人士里，女扮男装的人可就多了。他们一眼就能瞧出来你有什么目的。如果你打扮成柔弱女子的样子，或许更能迷惑别人。师傅说的对呀。云相如换女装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南书房里盗图的，和他们交手的人，到底是谁？得手了。昨夜在盗图时被神秘人阻拦。你们东瀛忍者不是号称从不失手吗？此人武功极高，我们一时大意。不过请王爷放心，我们一定完成任务。行了，你去跟本王盯紧天目童，可以让他们先拿到宝图，我们再抢过来。嗨，去吧。师傅，我们是不是一会儿化完妆就可以出宫了？不是我们，是我。喂，你不带我呀？太危险。我不怕危险的。你不能去，我怕。如果你遇到什么危险，我还得救你。要知道，我可是为了仕女图出去的。我
好久没出宫了，你就带我出玩玩嘛。这样吧，我留你在宫里，给你一个重要的任务。什么任务？盯紧老糊涂。盯老糊涂？云大人，我不是让你换一身女装吗？我没有女装。你们看什么？这样吧，我带你去见一个人。你又要耍什么花样？喂！喂！走吧。道长，公主请你们进去呢。云儿，讨厌！公主，天目道长来了。啊！公主。天目道长，天目道长。天目道长，你怎么这么有空来看我？正好我也想问你呢。西域刚进贡了一批果子，我好不容易从母后那儿弄来，来尝尝。我们着急出宫，所以还请见谅。你们要出宫办案吗？那带我一起去吧，我从来都没出过宫。公主千金之躯，怎能以身试险呢？还请见谅。那好吧，你说吧，什么事儿？我们找公主是想给云姑娘借一身女装，我们要乔装出宫。云指挥穿女装，这倒是有趣啊，我们都没见过。我也没见过。你看云姑娘来都来了，不知道公主……本来呢，我的衣服肯定是不会乱借的，不过看在天目道长的面子上，好吧，云儿，去给云指挥挑件女装，挑件最难看的。云大人，里面请吧。云大人，您在这里慢慢试，我出去候着。这么香。你笑什么笑？你眼睛都笑没了。云大人，还是我帮您吧。来。天目道长，不知这次出去何时回来？办完事情就回。那回来可要在我这儿好好坐坐。我的妈呀！顺眼，太顺眼了！以后你就这么穿。师傅，你看看他，这要是再擦点胭脂水粉什么的，是不是就没谁了？不是，我是说好看呢。好，公主，那我们就告辞了，多谢。这就走啊？真好看。不是让你找件最难看的吗？这已经是最难看的了。公主，你怎么了？没什么。是不是因为云香容啊？唉，没想到她那么漂亮。那又怎么了？天目道长最讨厌她了。讨厌？他们俩水火不容，一见面就掐。昨天小蘑菇还跟我说了，天目道长又捉弄她了。
可我看刚才天目道长的眼神儿，好像特喜欢他。公主，是您多心了吧？你是专程过来找我的吗？专门过来找你的，干嘛我还在旁边啊？显然是专程陪我过来的。圆儿他是不是欺负你了？哎呀，我跟你说，你就不能惯他这毛病，你知不知道？小蘑菇，我是公主，我让谁听话天经地义。你怎么从来都没有怕过我啊？不是公主啊，我觉得呢，作为一个公主呢，一定要平易近人。你得了公主病，你知道吗？你管我是不是公主病，你才是太监病。你再说，我砍你头。你没事吧？来，动你，来，再快点，再快点，这样会颤，再快点，风儿快。好，足够了，足够了，回来一下看。哎，我关了。没有那个杀的那个就在。花瓣散开，掉落，风轻着断手，秋过，谁剪了黄绸？痴心的结太多，多情真难过，这爱恨的漩涡，谁破？